哎，你怎么在这里做事哦？我想问点做点事啊。啊。来，你过来回事。怎么了？今天帮我干个事儿呗。什么事啊？带你去见一个人。见什么人啊？我告诉你。男的女的？告诉你。那你不告诉我，我不去。那这样，今天你帮我钓点鱼，带你去换超好吃的东西。换什么东西这么好吃？走，现在你就知道了。哎，黄潇，我刚刚已经把钱转给老板了不？可以啊。怎么又是你来钓啊？又是他钓吧？是他钓啊。是我钓。不钓。我们10分钟钓翘嘴，老板翘嘴不钓。老板，我钱都转给你了呀。我把钱退给你。哎，老板，我上次都亏了，你知道不？你收我150块钱，我都亏了的。不管亏不亏，我今天不跟你做生意，这样好了。啊，老板，这样退钱麻烦，我看就是有没有其他方法，或者是我不钓翘嘴，能不能给我钓，或者是我钓你的青鱼，能不能？可以吧？那你要我不退钱嘛？退钱麻烦，那你就试一下吧。我今天那么多钓鱼的，我也没时间陪你，我就是10分钟，你的10分钟到了我就过来。我用路亚钓哦。哎，我不管你拿什么钓。那行，我们试一下，反正没事，就是10分钟嘛。老板，那我今天的话真是来送钱你的。青鱼的话，10分钟的话，你要说能钓起来的几率是非常低的。那这个我纤维我还是要赚一点点的，是吧？那你送我钱就这样。青鱼10分钟很难钓起来，那是。那怎么办？没事，试一下。不要紧，老板，那我们这样说定了啊。好。华强，我跟你说件事，我刚手机掉水里面，现在都打不开了，坏了。没事，我这有一台 iPhone 14，你直接拿去用吧。不行，我觉得这个太贵重了，我不能收。拿着吧，我还有台最新的华为 Mate 60，都在左下角拿的。真的假的？真的，现在左下角厂商放了5000台苹果14和5000台华为 Mate 60，都是顶配机型，在左下角就有机会领取，全是官方旗舰店直邮，即拿即用。那我先过去了，那我也能拿吗？可以啊，左下角链接点进去，注册上线就能看到领取界面，拿完填个地址，24小时之内就官方直邮到家了，你试试吧。真的可以领哎！橡皮筋绑的，搞2个颗粒。哎呦，没事。老板，那我就开始了。开始吧。就是让他记时间，我往前面台子站一下，因为我10分钟，我钓青鱼的话有点难。你随便在哪里钓，随便哪里钓都可以啊。你就把船划到中间去也没事，我没时间陪你，我过去有点事。那你把时间看一下，你再走。好 ，OK。钓呗。那随便，我们今天不讲武德，没办法，不讲武德。没事。你别在我后面，我一杆中鱼 ，OK。你怎么过来的？我看一下呀，不知道你钓不钓上来。那反正今天的话，我不一定钓得起来的，10分钟。这个位置，不是我觉得有希望。我是最大希望了，这个已经打得很远了。别动啊！但现在没带纸，我看不到鱼的话，要高啊。没事啊，那我就等它。你别晃上去啊！耶，好像拉了。我操！哇，这么大！我这真是得挤。你慢点。老表，现在几分钟了？1分24秒是吧？哦，不好意思啊。呀！你别慌。哟，你别慌。是。呀，快点，我们还有时间，可以再搞一条。给我那个的，抄网。来，老表帮我拿下手机。来，你抄动吗？啊，我不行。这条不大。哟。帮我。那这老表你来抄。啊，我
飞了飞了，钩子搞到线里面去了。哎，还好还好，还好还好。我这一拳，还好还好。我这么拳，你给我有，可以了。牛逼！老板，我还接着钓的，老板。那你快点，这头还钓一钩。你这样搞我受不了。我觉得10分钟。真奇怪哦。真不错嘞。这是个，这一口我去把香那个。这桶吧，桶你得拿过来。啊，真的可以。这是怎么回事哦？一下就给它搞上来了。我说线就跑了。我前面，老板，我等一下我再抛一竿啊。那你再最多抛一竿。没事没事，我就抛一竿。如果说你这样钓，那谁受得了？哎呦，你10分钟。可以。来，老表，快拿过来一点。哇，虽说不是特别大啊。来劲！前菜，还有时间哦。放那无所谓，不要紧。这一竿可以啊。看，再搞一条啊。肯定是我来才会中鱼的。好，你来就中鱼了。这可以啊。我数10秒钟，老表，绝对会有。如果再中了，我们就走啊。那你搞太多了也不合适。那行吧。稍微逗一下了。逗一，真的逗一下，它就吃了。我说在旁边。我感觉我刚刚说了，就在那里吐气了。我真的是奇葩，我逗一下，它立马刚才呀。等一下，不能让它拉到下面去了。那怎么办？你先别动。别动。你先别动。先过来。感觉这条有点大哦。你呀，飞了。这里还有点狂啊。拉得上来吗？我不知道，拉的钻到下面去就飞了。有可能。时间还有的。有也不钓。不钓是不钓了，我是想慢慢的溜稳一点。我溜稳一点，走。这个鱼好大。走。哇！来，也飞了，它拉到桩子里面去了。算了，你别动，时间还有啊，你让开。跑了的。算了。拉到桩子里面去了。我操！不钓了呗。算了。我很久发现直接被不断了。算了吧，没事，有一条。这条跑了，算了，还有一条，幸亏还有一条。老板，我也不钓了，反正。哇！鱼太狠了，那我就不钓了，反正刚才那条跑了，是我没办法。想钓我也不让你钓的。反正你今天赚的不少了。不钓了吧？不钓，就这一条鱼。走吧，我们过去吧。大伯，我今天有空过来看一下你，我刚钓了一条好大的鱼不？好，马上过来。啊，那我在这边等你喽。好。捞完没？抽完了。那你过来看一下喽，这个鱼好大不？哦。你来看一下。有一点大。来。这是大青鱼。来看一下。看到没有？这么大。还是活的。可以做着吃喽。我一个人吃不完。那一根吃完。放了水塘去吧。你这个地方可以养吗？可以呀。你这多深？好多是。大伯，你手怎么搞的？打了的。好痛。那你飞了。一点做事。手痛，你在旁边吧。大伯，你在旁边，就放这里面就可以了，咋？放在里面可以。那我直接给你放进去了啊。放进去。小心点。大伯，我们家里面的红薯熟了没？我有点想吃红薯了。有，收了。我们去挖。王想你等一下，我等一下去挖点好东西，去挖红薯。王想你帮我拿下手机，我等一下。你不用我挖吗？不用啊，你都不会。我教你啊，先挖旁边的。我干嘛？不是。蚯蚓。这个蚯蚓引发什么？你给我吓一跳。不是吓我一跳，好吧？让一下。你吓我一跳，好不好？奥龙骨。耶。可以吧？好大哦，这个。
这个好大，我来吧。这个红薯好红啊！这种哎红薯真的最好吃了。好大这个红薯。你搞破了，肯定搞破了。我也觉得，我听到声儿了，好像。听到声音了，你搞破了。哟，这好红的，里面放旁边放着。看这个红，看这个，真的是红色的。这个这么红，还有一个这么小的。让我来，给我拿着，把这个东西。你也不会啊？我这盲盒开的大不大？大不大？也没啥呀。啊，这几个比我还瘦。那这是人参的红薯，看到没有？要不你小心一点啊。你这个红薯可以啊。